还是回到这个我们一开始今天我向你请教的话题吧。这个天才法案，不知道你认为它对世界的冲击会有哪一些？如果不是即兴发挥的话呢，我其实已经写了一篇小论文，能不能读一下？没问题，没问题，没问题。好吧。其实呢，这是一篇我的一个博文，就是这个样子。但是当时是在领英上用这个英文发表的，所以我现在就很快的去读一下这个样子。题目是这个样子的，就是天才法案，21世纪的布雷顿森林体系2.0。恋上美元的宪法时刻已经悄然到来。布雷顿森林的幽灵再次苏醒。1944年7月，在第2次世界大战即将结束之际，44个国家的代表聚会于美国New Hampshire 州 Bristolwood 的一家度假村，确立了战后金融体系的基本秩序。那场会议的结果不仅确定了以黄金为锚、美元为核心的储备货币体系，更奠定了美国在战后国际金融的霸权地位。但是这个体系并未随着1971年美元脱钩黄金而终结，它的精神以规则主权和储备背书建立国际的货币秩序，仍然在全球金融的机理中延续。到了2025年，一个全新的协议悄然出台——天才法案。它其实是非常低调的，无论是总统签字电视转播，然后都是一个非常低调的，然后甚至连主流媒体的报道也不是很多。但是它所代表的意义，堪比布雷顿森林天才法案 ，Guiding and Empowering Nation for Innovation in United States Stablecoin。这一次美元的锚不再是黄金，而是代码；执行力不再靠军队，而是靠依赖智能合约；主权不再集中于央行，而是嵌入了全球的网络。所以2.0的升级版本事实上是一个协议升级，Code is law 吧。货币的重构正在链上悄然进行。3重变革，第一个，链上美元的买债机制。法案要求所有的合规稳定币必须以现金、短期美债或者联储储备100%支持。这意味着稳定币用户当间接成为美债的买家，为美国的财政提供流动性的支持，同时减轻了美联储的量化宽松压力。2. 铸币权的去中心化。在天才法案的框架下，美元的发行不再仅由美联储控制，而是通过拥有联邦或者州许可的机构共同完成。这事实上，我觉得对于我们来说和我们所有的同行来说，都是一个巨大的商机。如果觉得联邦很慢的话，发行不满100亿美元的美元稳定币，在一个州就行了。然后我查了一下最宽松的4个州：纽约州、德州、怀俄明州、德拉维亚州。对。一个由银行受监，不是还受这个美元的这个美联储发行的总量制约吗？事实上是愿意放进去多少信托资产，就是如果有本事去做一个99亿美元的，不，他还是说它总量啊。对，受它的总量制约。你比如说，美元的发行总量是多少？那么你可以说，我把这个所有发行出来的这个从美联储发行出来的货币，这个美元的总量，我全部给它再衍生出来，这个加密货币的美元，那么它还是受了个总量限制。我现在关心的，就你自己想想，因为这里面的一层层的关系很复杂了。对这个总量，是不是已经突破了？就它实际上已经变成了这个，就像信用是可以不断延伸的。对。这个 plasticity and elasticity of the currency， 就是货币事实上在从它的金字塔结构。货币的金字塔结构从 M0 到 M1 到 M2，随着从 M0 到 M1 再到 M2，货币的每一个集层，它的信用是上级信用的延伸，也就是说，
一个衍生级的货币，它的信用其实是低于它的基础货币的，但是它的叫是 elasticity， 就是它的延展性在增多，就是它会变多，就如同各种各样的这种银行的票据啊，然后银行票据和各种各样的这些金融机构的衍生物啊，银行之间的这些拆借啊，银行和机构之间的拆借，然后产生出的在二级市场、三级市场没有三级市场这个东西，在二级市场的各种衍生物。对，当然这里面的这个金融理论我也不是特别的清楚，我只能从一个技术创新的角度，我先把自己的观点论述完吧，就是这个样子。就是第一点是链上美元买债机制，这个其实都我们一开始就说挺明显的。第二个是铸币权的去中心化，实际上有一点我觉得非常奇特的是，美国从一开始就禁止了 CBDC， 就是说一开始就禁止了以美国政府或者说政府权力或者联邦权力所发出来的一个所谓的数字货币，都已经禁止了。而且甚至刻意还立法，很多州还立法说，如果联邦要发 CBDC 的话，我们就不认它。这个态度是非常有意思的。跟州是恰对，就没有政府货币。这个东西铸币权的去中心化，恰恰就是在它的民间自己大家就是民间的商人去完成的，就是这样。第三个是一个不靠美联储的量化宽松，随着稳定币的按需发行、按时流通，美元的供给机制转变成了市场的驱动。这种机制既不依赖美联储的资产负债表扩张，又达成了流动性注入的效果，形成了隐性的量化宽松，就是这个样子。所以呢，所谓的它的这种链上宪法地位呢，感觉是一个链上货币基础的基础协议，就是这个样子。它不再仅仅是美元的数字映射，当然它是，但是它其实是一整套其他的东西，它是一个具备储备的锚定、政策导向和清算效率新型货币单位，比如说未来的 DeFi 去中心化的金融、跨境结算、RWA 映射，甚至外汇的调控，都可以以天才法案的稳定币作为一个共识层。在这个框架下，发行人将会变成新的铸币厂，储备资产就是新的黄金，而区块链的网络本身变成了新的主权者。这个天才法案映射出的三大结构和当年的布雷登的森林体系形成惊人的镜像关系。第一个，联邦铸币层由银行和 OCC 特许的机构和州许可平台组成，权力分散，但是受到统一监管，构成联邦化的铸币网络。二，储备的锚点，以短期国债、联储现金等安全资产作为支撑，获得程序性的金本位，令美国重拾全球信任。三，国际互惠操作，要求海外发行人遵守互惠监管，如同当年 IMF 成员国资格，设定全球链上货币的准入门槛。这新的一个体系呢，融合了公共的权威、私营效率和智能合约的自动执行逻辑，构成了一个半自动化、半分布式、半国策化的一个全球货币的新秩序。当然可能可以破解，但是今天主要是来把这个做一个科普吧。然后不知怎的，我一下就想到了，好，我又提了一嘴香港，我们是今天说还是下次说？好吧。五，香港原稳定币的悖论与潜能，在大洋彼岸，港币的代币化进程正悄然进行。但是作为世界历史最悠久的稳定币，港币本身就是美元的稳定币，拥有完善的储备的支持以货币局的监管制度。一旦港币全面上链，它将成为一种天然的全球支付结算货币，尤其适用于不愿意直接使用人民币却又需要非美元结算的国家和企业。但这也形成了一个悖论，就是港币上链越成功，我们会看到美元的霸权越稳固，港币的链上功能越强，人民币国际化的道路越需要探索，就是这个样子。第六，谁将撰写网络时代的货币宪章？天才法案的诞生不仅仅是监管的创新，更是货币权力重新分配的前奏。它标志着美元作为全球储备货币的形态，正在正式进入代码及主权的新时代。我们应该发问：谁能够控制未来美元的智能合约入口？谁能够主导储备可视化的网络协议？谁能够写下下一代的跨链互认和合规协议？1944年，美国以战胜国之姿赢得了全球信任，而2025年，美元将以延展这个协议的姿态延续全球共识。
已经成功的把霸权变成了共识，基本上是这个样子。对，你这个说的最后的主题就是当年以金本位替掉了英镑本位，然后又从金本位又变成了美元本位，然后现在吧，实际上面这个天才法案又是把这个实际的美元本位把它法律化，等于用法律这么说出来，是不是这意思？事实上，我觉得美元现在已经不再是不仅仅是一个基础的国际贸易互换的这么一个中间我们说的 anchor 嘛，就是锚，也是一个度量衡。它其实已经对定价层，它其实已经变成了一个协议层。一旦变成协议层之后，它就是一个 layer zero， 就是零层协议上的东西。对，这就是我们说货币的本质的属性。说到货币嘛，是3大功能：定价、交易和储值，3大功能。对，这个美元本身呢，实际上已经具备这3大功能。无非的话，它还挂了个尾巴，挂了个什么尾巴呢？挂了一个购买力的尾巴，这个购买力呢，就对应了这个人们约定俗成的，对应了黄金，就像今天在各种标价上面都还会常常标出来现在1盎司黄金对应多少美元？按照你刚刚说的这个逻辑呢，可能未来人们不需要再提这个1盎司黄金对多少美元了，而直接其他所有的货币和商品都是以美元定价而美元呢，又是锚定到了我们人类发明的这个以比特币为代表的加密货币上去。其实这个好像美国只做了一半，还没做完。不，人家川普刚开始对不对？川普自己的上市公司就是那个 Truth Media 真相媒体，在偷偷囤币，一不小心已经囤了1万枚了，也很不错。1万枚什么币？1万枚比特币了。哇，他这么多钱对当然比起那个微策略的60万枚还是大巫见小巫。但对川普家族来讲，他们终于摆脱了缺钱状态了。对，事实上我们知道川普一直缺钱，一直破产。对，我说终于摆脱了缺钱状态。对对对对，对吧？以前他老是这个缺钱嘛，是吧？我之前有一个朋友，其实蛮有意思的他就是在当时这个川普上台之后呢，虽然也推出了一系列对于这个加密货币特别利好的这个法案，但是呢，他们家族也的确吃相比较难看吧，就是吃相比较新前锋吧 ，new money 就是那种 new money 就是那种样子，感觉是为了竞选总统得罪了好多人，然后这么几年 Trump Hotel、Trump 酒店都没有赚到钱，然后2个儿子特别小的那个吃相比较不太好看吧，应该是说那个伊万卡倒是成功做了对冲，现在好像又身着蓝衣回到了民主党那个阵营。然后他的2个儿子呢，特别是小儿子，就是做这个加密货币基金会的那个，就特别的吃相难看。很多这种玩法呢，搞得还是 Web3 金融圈中这个2018年到2019年这个玩法，就是让大家非常非常的这个笑话。然后很多人都看不惯，但是其实他们没有看到的是 ，Trump 呢，虽然也的确为他的个人和自己的家族谋私利，但是我相信以他的智商和他这种看似疯疯癫癫，但是其实都做得很有道理的这种东西呢，50年后再看川普总统，他可能会是和里根吧，就是 Ronald Reagan 里根总统一样伟大的总统，真的，我现在已经有这个感觉。当然了，
这个你这个说法是成立的啊。你从川普现在出来的形象啊，说的话已经呢，哎，这个自信啊，优雅的多了。为什么呢？他开始真的变得家族变得开始有钱了，钱多了。哎，他们家底气是要有钱的嘛。他们家族已经从捍卫真理就需要牺牲钱，已经进化到了捍卫真理可以挣钱。就你们经常这个值得嘴巴上说的话，这个值得阳光卫视效仿一下。没有他们家族哎进入财富自由了。啊，他们家族其实早已财富自由，但是他们现在发现真相其实可以带来流量，流量可以带来流动性，是这个样子。对，缺钱啊，缺钱。哦，原来缺钱。你是什么时候见到川普家族的？我90年代初讲故事时代开始了。对对，就是缺钱啊。怎么个缺呢？是他第4次破产前夕那种缺钱呢？缺钱还是怎么个缺法？不，他很多人家诟病他的，包括原来一些美国这些大的投行都不太搭理他的，不就是人穷志短吗？真的就人穷志短嘛，对不对？人穷志短，然后为了赚钱，哎，有时候做一些对于已经富有的啊老贵族而言，啊，觉得不需而做的事情，哎，对不对？这是很典型这个 new money 的暴发户不被老贵族 old money 看得起。不，对，你很多时候你还没有财富自由之前，那么多数的商人啊都会这个我们说的好听叫做创新，通过创新赚钱，通过辛苦赚钱，通过冒险赚钱，通过打擦边球赚钱，对不就这几条路吗？要不就辛苦钱，对啊，一般大家完成原始积累啊，是这样，对，然后呢，这个冒险钱，拿命搏钱，对，对不对啊？对，然后就是创新，创新，对，要么就是擦边球，要不就擦边球，对不对？你就看到川普家族这么德行，他们创新肯定不太会，没有一个科学家的吧？哎，你还真别说，川普的叔叔在这个一个美国国家实验室工作过，然后他研究过特斯拉的东西，所以川普家其实是很有才能的。对，他叔叔发财了吗？没有发财，穷光蛋。在美国政府工作能发财吗？想想不可能。那没发财嘛，对不对？对吧？啊，对。那么，所以川普以前他们家族被诟病的都擦边球赚钱嘛。现在终于登上了大雅之堂。你比如说，现在他们家根本就提都不提，很少再提啊，做赌场了嘛。你到大西洋城还是有川普。哎，我就不太明白，赌场这么能够来钱的生意，他们怎么把它给做亏了呀？他们正好赶到一个那个不好的时候嘛，那时候美国萧条嘛，对不对？是吧？萧条呢，它又是传统赌场，开的酒店，你大西洋城一看，包括在这个拉斯维加斯都看到这个川普酒店嘛。哎，其实说到这一点，我觉得就说一些有点题外话，不仅仅是川普家族，他们等于是第二代还是第3代的德国移民，然后德裔的移民吧，然后现在真的是走上美国最精英而且主流社会，得到基本上所有的正常的白人的这么一个用户。然后我觉得真的是不容易。中国老祖宗早就说了一句啊，叫做衣食足则知荣辱。对啊，当你呢这个口袋里面就几个铜板在里面晃荡晃荡的，穷叮当响的时候，让人要有一种贵族的这种优雅，那不太容易。现在我相信呢，川普从他第2任总统开始啊，川普家族啊会成为进入美国老钱行列了。伊万卡肯定已经混进去了，
他那2个儿子呢，因为老是做他的白手套，所以他们家里进入老钱了，老钱行了。看吧，看他不做总统，他搞的这些基金会啥的被不被清算？哎呀，对就这次这个，他们家玩币已经给他们赚了很多了，完成原始积累了。完成原始积累。真的，以前他们马马虎虎的，严格意义上没有完成原始积累，所以还在那折腾。